生命卡通动画系列，天理昭彰，报应不爽。山羌是台湾鹿科动物中体型最小的一种，它生性胆怯，遇到敌人时会先静止，躲藏后再迅速逃窜。嘿，看来这群山羌数量不少啊，而且它们好像刚刚才离开。是啊，看来我们今天有事情做了。嗯，我们回去准备一下，希望能将它们一网打尽，那样的话我们可就能大赚一笔了。虽然山羌属于保育类的野生动物，但在金钱的诱惑下，仍是频频遭到盗猎者的捕杀，数量日渐减少。弹药都准备充足了吧？今天我们可是要将这些山羌一网打尽的。放心好了，这些弹药足够了。在一处山坡上，有14只山羌正在那里吃草，这应该是一个山羌家族，其中还有两只已经怀孕的母山羌。先干掉那两只母的。不对，那两只母的已经怀孕了，它们跑不快的。我们应该先对付那几只成年的山羌。有道理。我打左边的那只，你打右边的。好。盗猎者使用的是土制猎枪，子弹填充小颗的钢珠，击发后会呈现散射状，十分容易命中猎物，且造成严重的伤亡。开枪！太棒了，竟然一次打中了三只山羌。先别管这些死掉的，我们赶紧追上去把他们全部干掉，然后再回来收拾猎物。好啊，他们一个都跑不掉的。最先被他们发现的便是那两只怀孕的母山羌。挺着大肚子的母山羌跑不快，很快的便被盗猎者给猎杀。你看那两只怀孕的母山羌在前面。哼，你们俩跑不掉的。嘿嘿，又跑来了两只，这简直是自投罗网。前面还有几只，快追上去。14只山羌连同母山羌肚子里的孩子，总共16条性命全部丧生，而造成这起山羌灭门血案的盗猎者正在将一具具的山羌尸体抬到车上准备运走。今天运气可真好啊，竟然猎到了这么多只山羌。是啊，他们这一大家子全都被我们打死了，这些山羌能卖不少钱呢。让这两位盗猎者没想到的是，附近的居民听到枪响后立即报了警，因此当他们准备离开时，却被警察逮个正着。好了，14只山羌被搬到车上了，我们走吧。我们赶快离开这里，别让人发现了。你们跑不了了。啊，警察？警察先生，我们不过是到山上打个猎罢了，而且这座山又不是什么私人土地，应该没有犯法吧？只是打个猎，
我看没那么简单吧。啊，这么多山枪，你们被捕了。哎，原本是收获满满准备回家，没想到这下全泡汤了。啊，竟然打死了这么多山枪。哎，是啊，我从警十多年，第一次见到数量如此庞大的盗猎案件呢。多亏居民听到枪声后报了警，要不然还真让这两个坏蛋给逃掉了。经过审讯，这两位盗猎者因违反枪炮弹药管制条例及野生动物保育法，移送地检署侦办。真是太气人了，他们杀死了那么多山枪却无法重判，真是太便宜他们了。不要生气了，虽然法律重判不了他们，但是他们这么肆意杀生，终究难逃上天的果报的。上天的果报？是的，杀生是极大的罪业，他们俩如此残忍地将山枪抄家灭门，这罪业实在太重了，他们早晚会遭到果报的。嗯，我们杀了那么多的山枪，不会被判很重的罪吧？放心吧，这种事判不了什么罪的。那真是太好了。正当警车行驶到一个转弯处时，突然刹车失灵了，警车直冲到了路边，并翻滚了几下，跌落到路边的沟里。这是怎么回事？怎么会这样？怎么了？前面有转弯，快减速啊！刹车失灵了。什么？你说什么？刹车失灵了，没办法减速啊！翻车的警车毁损得非常严重，两名远警毫发无伤地从车里爬了出来后，却发现后座那两位盗猎者竟然已经气绝身亡了。真是该死啊，好好的怎么突然刹车失灵了呢？是啊，你没事吧？没事，你呢？我也没事。在这么快的速度下翻车，我们只是受了点小伤，这真是不幸中的大幸啊。对了，车上还有那两个盗猎的呢，快看看他们俩怎么样了。啊，怎么会这样？哎，他们俩杀业深重，终究是没能逃过上天的果报啊。心灵相系的人与狗。詹姆斯独自居住在美国田纳西州，他70岁生日的时候，他的老朋友送给了他一只名叫巴布的柯基犬。派德，你还记得我的生日啊？而且还带了礼物来给我，我还以为没人会记得我的生日了呢。詹姆斯，瞧你说的，我不只记得你的生日，还知道你最需要什么呢。是吗？真的吗？你最需要的就在这个盒子里，来，快打开来看看。哦，我的天啊，是只小狗，它的名字叫巴布，怎么样，喜欢吧？喜欢，非常喜欢，我一直想养只小狗，谢谢你了，泰德。我就说嘛，是不是我这个老朋友最了解你呀？詹姆斯，你年纪大了，身边又没有亲人，平时一定会感到寂寞的，现在好了，有巴布陪着你，你就不会那么寂寞了。是啊，泰德，真是太感谢你了。巴布的到来给詹姆斯带来了许多欢乐，每天清晨詹姆斯都会带着巴布到住家附近的草地上散步。巴布，别跑那么快嘛，我跟不上了，你等等我。你看，自从詹姆斯有了巴布以后，他开朗多了。
好像又年轻了好几岁似的。是啊，巴布好像也非常喜欢詹姆斯，他们俩看起来就像是一家人。到了晚上，詹姆斯便和巴布一起在屋子里看电视，而每当詹姆斯打瞌睡时，巴布还会提醒他该上床睡觉了。我怎么又睡着了？哎，老了哦。是啊，该睡觉了。詹姆斯和巴布就这样相依为伴，快乐地生活着。然而一年后，巴布染上了眼疾，他的视力越来越不好。詹姆斯带他去动物医院做检查，结果非常不乐观。菲尔，巴布的眼睛怎么样了？情况有点糟，他的左眼已经完全看不见了，右眼的状况也不太好。菲尔，你一定要想办法保住他的右眼啊。詹姆斯，我看你还是放弃了吧。啊，为什么呢？要想治好巴布的眼睛需要花很多钱。没关系，只要你能保住他的眼睛，钱我会想办法的。嗯，好吧。詹姆斯将家里的一些贵重物品变卖后，凑足了医疗费用，终于保住了巴布的一只眼睛。巴布，你能看到我吗？自从巴布失去了一只眼睛后，詹姆斯对他格外照顾，这一人一犬的感情好像因为这件事而变得更加深厚了。这里车多，我抱你过去才不会被撞到。多吃点儿，这可是我亲自挑选的苹果哦。多吃水果对你的健康有好处。医生说了，你的眼睛不能看电视，那我们以后就不看了，聊聊天儿也是不错的嘛。这一天，詹姆斯带着巴布在外散步的时候，突然晕倒了。他被路过的邻居送到了医院，而巴布则被送进了动物收容所。咦，你看，那不是詹姆斯吗？他怎么倒在地上了？糟了，他好像休克了，快打电话叫救护车。巴布，詹姆斯要去医院，那里你不能去的。巴布没人照顾，该怎么办啊？哎，我看暂时先把他送到动物收容所吧。嗯，也只能这样了。詹姆斯年事已高，他被送进医院后一直昏迷不醒，而被送到动物收容所的巴布不吃也不喝，每天都看着外面，像是在等待着詹姆斯的到来。哎，这只狗从来到这里就没吃过饭，再这样下去会生病的。詹姆斯在医院昏迷的期间，他一直喃喃地念着自己心爱小狗的名字。医生为了试图改善他的病况，破例将巴布从动物收容所接到了医院里。他的情况不太好，这么多天了还一直昏迷不醒，这样下去可就危险了。是啊，如果有什么事情能够刺激一下他的神经就好了，比如他的亲人。他是个独居老人，没有什么亲人。对了，他嘴里老是喃喃念着一个名字，好像是巴布。对，是巴布，他这几天一直在喊巴布。在昏迷的时候还能念着的人对他来说一定很重要，可是谁是巴布呢？那天来医院探望他的邻居好像说什么将巴布送到动物收容所的，我想巴布应该是他的宠物吧。那我们去找找看，或许会对他的病情有所帮助。嗯。
巴布就这样被带进了詹姆斯的病房。当他看到詹姆斯后，立刻叫着冲了过去，伸出舌头不停地舔着詹姆斯的手。这时奇迹发生了，詹姆斯竟然苏醒了过来。他是巴布？是的。啊，巴布，巴布，我的巴布、真没想到啊，这只狗竟然能叫醒它的主人。见到了詹姆斯，巴布也开始进食了，而詹姆斯的病情更是奇迹般的恢复神速。这一人一犬的深厚情谊，让医院里的所有人都为之动容。我们都以为詹姆斯撑不下去了，可是他在和巴布团聚以后，病情便渐渐好转。巴布能够唤醒昏迷的主人，可见他们的感情有多么好，才能够听到彼此的呼唤呢。善恶皆自取。安徽合肥的周先生在一家屠宰场工作有十几年了，他所负责的工作是将猪开膛并取出它们的内脏，每天都有几百头猪被周先生开膛破肚。周先生的太太对丈夫的工作颇有意见，经常劝丈夫换一份工作，可是周先生却不以为然。老公，我听说有一家服装厂最近正在征人，不如找个时间你去看看怎么样呢？服装厂？我一个大男人去服装厂做什么？去了不就笑死人的？好吧，那就不要去服装厂。另外，我们社区对面的那个超市也在招司机，我看你不如去应聘一下。你真的很啰嗦的，我现在的这份工作就挺好的，你怎么总叫我换工作啊？你现在的工作杀了太多的猪了，每天都血淋淋的，并且有那么多头猪死在你手下，我怕时间久了会遭到报应的。你想的太多了，那些猪又不是我杀的，他们到我面前的时候都已经死了。可是不用说了，我是不会换工作的。好了，我要去上班了。有一天晚上，周太太做了一个非常奇怪的梦，她梦见好多被开膛破肚的猪追赶着她。周太太惊醒后便更加坚定了让丈夫转行的念头。咦，这是哪里啊？苦啊，苦啊！是谁？是谁在那里？痛苦啊，痛苦啊！你们不要过来，不要过来！是你的丈夫将我们开膛破肚，还掏空了我们的内脏，让我们受苦。你们一家人，我们都会来讨债的，一个也跑不了的。啊！你们不要过来，不要过来呀！你们一家人都会遭到报应的。不要，不要！你们不要过来。老婆，老婆，你怎么了？原来是个梦啊。做噩梦了吧？老公，我刚才梦到了好多被开膛破肚的猪追着我不放，他们还说因为你让他们受苦，我们一家人都会遭到报应的。老公，你还是改行吧，不要再杀猪了。老婆，你怎么能把梦当真呢？好了，赶紧睡吧，明天我还要上班呢。哎，怎么劝还是没有效呢。周先生对太太的劝阻丝毫不以为然，依旧每天去上班从事杀生的行业，而周太太则经常做噩梦，心神不宁。他的儿子也经常生病，
周太太学佛的表妹得知这件事后，便来到她家对其劝道：姐，小东怎么样了？刚刚吃了退烧药去睡觉了。哎，最近他经常生病发烧，真是烦死我了。姐，我看你的神色也不太好啊。是啊，最近我经常做噩梦，梦到一些开膛破肚的猪在追我，好可怕啊。啊，姐，是猪灵来讨债了。姐夫一直从事杀生的行业，深重的杀业会让你们全家人受到报应的。你还是劝姐夫赶快改行吧，否则这样下去可不妙的。哎，别提了，我劝过他好多次了，可是他就是执迷不悟。你姐夫他根本不相信什么因果报应。姐，那你可得想想办法啊，否则你和儿子都会被姐夫造下的杀业一起受苦的。啊，周太太听了表妹的话后，便跟周先生进行了一次长谈。小东，你感觉好些了吗？爸爸，我的头还是很痛。没关系的，晚上再吃点药睡一觉就好了。老公，今天我表妹来了，她说我们儿子要想恢复健康，只有吃药是没有用的。啊，那该怎么办？我们儿子之所以经常生病，那是因为你杀生过多而导致报应加注在小东的身上。老公，您还是改行吧，不要再杀猪了。我的工作跟儿子生病有什么关系？你别听你表妹瞎说，这世上哪有什么因果报应。你怎么还执迷不悟啊，姓周的，我告诉你，如果你再不改行，那我就带着小东跟你分居。我可不能眼睁睁的看着小东因为你而受罪。好，分居就分居，别拿这个来威胁我，我是不会改行的。哼，要走就走。就这样，周太太带着儿子跟丈夫分开了，他们母子二人一起住在了表妹家。说来也奇怪，自从分居后，儿子的身体越来越好，而周太太也不再做噩梦。姐，你们在这里住得还习惯吧？妹妹，真是太感谢你了，自从我们搬出来以后，儿子就再也没有生过病，我也没有再做过噩梦。哎，只是姐夫如此执迷不悟啊，我怕他会遭到更严重的果报啊。我劝过他很多次了，可是他就是不听，宁可跟我分居也不愿意改行。周先生和太太分居后依旧每天上班，终于有一天果报降临到了他身上。哎呀，糟糕，睡过头了，要迟到了。那天睡过头的周先生骑着机车飞快地在路上行驶着，不料在路口处冒出一辆大货车。周先生车速太快，闪避不及。啊，不好！啊！周先生被大货车碾压得肚皮破裂，内脏露出体外，当场死去，就像每天被他开膛破肚的那些猪一样。姐，你别太伤心了。他实在太固执了，杀生终究会得到果报，他就是不信，他真是太傻了，真是太傻了。
学习佛法就是你会兼顾到别人，这叫学习佛法。缘起性空就是没有自己只有别人，所以各位要学习这个没有自己只有别人。不管你在哪一个单位哪一个地方，哦，今天这个人对不起你，没有我自己被你欺负啊，我只想你做这个事情对你不好而关心你，而不是谴责你啊。哦，你他去打麻将打到天亮回来，哎呀我怕你身体不好啊，我告诉你打麻将不好的，那是慈悲心依然在。但是如果你生气，那不是悲心啊，那是一种哎呀你侮辱我，你不理我啊，所以那个是我执啊。所以各位，我想修行你必须利用你日常生活，看看你这个观点跟行为是不是一种空性悲心，没有自己只有对方只有别人。车子被撞了赶快跑下来检查看对方有没有受伤，而不是你车子有没有坏啊。啊，你要这样想的代表哦我在修行了，我好高兴啊，我碰到这个境界的时候想的还是对方，哦太好了。今天晚上在睡觉碰到鬼，哎呀怕被鬼压，那你就自私了。哎呦有鬼在叫赶快起来施食啊超度啊，先想到鬼能不能离苦，没有想到你自己怕不怕鬼，这个很重要。所以我想修行你只能自己面对自己，谁也不能大家也没什么神通，也不知道你在想什么，佛菩萨是知道啊，但是你自己要不要学佛菩萨的心态比较重要。所以只有别人没有自己，关心别人而忘了自己，这个叫学佛了。如果一个人学佛很自私啊，他每天忙都很自私不管别人，那这个人就没有学佛的基本了。